12 in the morning, pop shells for a living and baby gon' smell blood trail every minute road wave and you niggas no fair when I hit 'em every time I see it big I don't hesitate to kill 'em ain't nobody give a fuck about a rule either get diplomas of a tool I'm a cool with my youngest no boo when I bring in this kid 回收旧空调、旧电脑、旧电视、彩电，回收旧电瓶、废铝，回收旧摩托车、旧自行车、旧电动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当被开箱。本期视频呢，我们要给大家开箱一个特别炫酷的东西。好，让我温柔打开包装吧。哦，它这个盒子包装的很好看啊，是这种粉蓝渐变的。然后我们直接打开它吧。这看到的这是一个麦克风。你以为它只是简简单单的麦克风吗？不是，它是自带音箱的麦克风。好，把它拿出来。下面呢，这个是连接手机用的那个线，然后这个是充电线。这里还有个小小的信封一样包装的说明书。好，这里就是开箱之后里面的东西了。然后我把它开机，这边呢是它的开机键。Hello， 这样子就开机了。蓝牙连接中，蓝牙连接成功。好，我已经把它连接到我的手机上了。就是有一个功能让我有点意外，它这个氛围灯居然就这么一点点亮啊！我还以为像那种舞池中央那种特别闪的那种感觉。你可以想象它已经亮了吗？它这个是已经亮了的状态啊，这个是它的氛围灯啊，氛围灯。好了，我们看它外观呢，长得很像它自己说的甜筒麦克风，就真的长得很像一个甜筒。这上面呢是它的麦克风，这中间这一圈呢就是它的音响，然后这里是它的按键、电源键、音效键。然后你要喊的话，就把这个拉上来，它就可以当话筒使用啦。然后这个按键往上拉的话，会增加它的回音。它充电3个小时，可以唱6个小时；放歌的话，可以放8个小时。净重量不算很重，218克。感觉拿这个麦克风，谁都有想唱歌的冲动。我现在已经控制不了我自己了，我现在就要为大家唱一段。陪你慢慢的老去。被我美好的歌声吸引来的听众，那他们热情挡都挡不住。哎，对，不是这个话筒拿给谁呢？谁都会控制不住想唱的。不信我们做个实验，好吧？现在跟随我们的麦克风找到了第一位对口型梦想人，来。我有一个梦，像雨后彩虹，用所有泪水换来笑容。好，我们所以这个麦克风又找到了下一位梦想人。梦想人，接过你的麦克风，唱。我的家在东北。松花江上啊，那里有满山遍野大豆高粱。这个话筒又找到了下一位梦想人呀！来，可能我总有能想才会回头吧，可能我见了黄河才会死心吧，可能我偏要一条路走到黑吧。它不仅有给谁谁就唱歌的魔力，它还有一个神奇的小功能哦，就是你可以把它的天灵盖打开，里面有一盒冰淇淋，你敢信吗？这里面是个冰淇淋哦，呵呵，当我没说过。好啦，本期当麦开箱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